是啊，敌人的炮火被我们压下去了，前卫团已经突破了敌人第一道防线。我们的对手是粤军王牌第六师，参谋长，你说他们会乖乖的挨打吗？啊？自救，训练我们从容应变能力，还要有过人的胆略。你们都是从各个部队挑选出来的优秀战士，在这个特种训练期间表现出色，达到了预定的目标。特别是李九明、高天虎、方永平和林小亮进步很大。不过对于经常深入敌后的侦察兵来说，你们还需要苦练，苦练，再苦练。是。加油，奔！跑步，走。训练开始。这么紧，刘参谋每天搞训练，等咱们训练完了，那仗也就打完了。你就是个急性，这叫平时多流汗，战时少流血。哎，我就知道你说这个。你小子，哎，高天虎，嗯，你整天和刘参谋在一块儿，你给咱们透露透露吧。对，透露透露透露。侦察兵啊，得靠自己的头脑和手段去取得情报，靠透露，那哪行啊？啊？这次侦查我又失败了。刘参谋，师部叫你马上回去。老天虎，跟我走。是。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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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高天虎，你磨蹭什么呢？她是个女的，受了伤。废话，快抱上车。是。点子，这些钱。镊子，把电话给我。放哪？放那床上。啊。炮群是不可能没有发现，哼，说得轻巧，草包饭桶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一个排的兄弟有一半都已经光荣了。